大家好，我是新来的小编 Mona。接下来关于 M20 的问题都可以随时向我咨询。那么这一次呢，我们新推出了一款全新的翻译耳机 WT2 Edge， 它相较于 M2 连接性更加稳定，翻译速度更快，并且它的翻译效果高达95%。后续有这些产品的问题都可以来随时向我咨询。拜拜。